日本女生在夏日祭典中常穿的浴衣，是许多台湾女生想试但又不知怎穿的服装之一。今天邀请季子老师教大家如何正确穿浴衣。穿好了之后，手往后伸，摸到后面的中心线，中心线必须在脊椎的位置，下摆往上提拉起来。这时候一只手在前面，一只手在后面，这样一直往上提。将浴衣下摆往上提之后呢，在后面的右手就可以到前面来了。然后将浴衣的两边装好之后，下摆里面装好之后，我们先量左边的位置。在量的时候要特别注意，这边的位置是大约在大腿的中心线的那个位置。确定位置之后，就可以打开，然后再包住右边，在左边。那这时候要记住，领口的位置一定是左边在上面哦。将衣服的这边往上拉，将下摆的布拉平整，然后记得后背也要拉哦。第一条伸直绑的位置大概是你伸骨盆骨的那个位置。浴衣的两旁都有一个洞洞，这个洞洞是让你的手伸进去协助帮忙拉紧拉平。手从那边伸进去之后，开始往下压，把布料往下压平。那后面也需要后领的部分拉低，那距离大概是一个横的拳头的位置。要将左右两边的位置均等，那交叉的地方大约是在女生锁骨的这个位置，跟前面第一个绳绑绳的动作一样，只是正好绳的位置是在胸口下方的位置。首先腰带要对折，对折好之后开始量长度，左手抓住，然后从左掌心开始量，量一个手背长的距离到这边。在时量好位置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开始来打结了。多余的部分就放在肩膀上面，开始绕两圈。这边可以稍微把它拉平整，有点像折纸飞机的那个折法。开始绕两圈。绕两圈之后呢，短的部分绕过长的打结。肩膀上这条比较短，所以绕过了。的部分，然后量一个身体的宽度，这是等一下蝴蝶结要做的宽度，所以我们现在开始往内折，把它均整的往内折，你可以折成 M 或 W 都可以。再折一下，好了之后呢，刚才放在肩上的这个比较短的腰带部分就可以开始准备到了。是刚才我们打结的那个位置，腰带多余部分塞进去之后，开始处理两边蝴蝶结的那个粘度，尽量把它拉平。还有记得蝴蝶结的位置一定是这样子，平整非常的感觉。整理好蝴蝶结之后，就开始我们将腰带转到后背的中心，那两只手稍微用力的往后转。